兄弟们，无刷锂电工具的这个维修非常简单啊。今天呢，我们来教大家用指针万用表，不需要拆我们的机器，我们就直接可以判定我们是开关坏，还是控制板坏，还是哪个地方断落。那么今天我们用指针万用表来给大家看一下。那么我们首先用指针万用表把它的这个档位调到主指档啊，然后呢，我们来试一下我们的机器。这个是一个大益的电动扳手，这是它的这个插脚，我们把这个2个指针插到插脚上来。兄弟们注意看那个指针万用表数值跳动，来，它会有个提升，然后呢回落证明控制板的阻值在增加。那么这个时候我们按开关它按好以后，阻值减少，它有个明显的上升。好，现在指针呢它有左摆，然后我们再按上一个开关，你看它这个实际上就是一个正常的，这个工具是没有故障的。那么我们挑一个有故障的角磨机来看一下哈，角磨机同样也是一样，我们按在我们的插脚上来看一下它的指针，您看它回落，我们再放掉，我们再试一下，再按一下，它指针也是有个回落。来，我们现在按开关，你看按开关它没有反应，什么情况啊？我们可以直接判定不是这个插脚这边的线脱落，就是开关这边线脱落，它就是里面的这个线有个断路的一个情况。那么还有一些故障就是这个问题，我们还是按照我们这个电手扳手上，如果它这个指针我们按好开关，它的这个指针幅度不一样它的回落阻值也不一样，那么它的问题就是控制板问题，我们直接拆开更换控制板就可以了。那关于还有我们数字式的测量我们这个控制板好坏的，我们上一期视频已经做过了就是直接我们测量它的正负极跟它3根上线就可以了。维修这个工具真的是非常简单，大家只要用点心就可以了这个就是我们的控制板，聚宝姆的这个是电动扳手的，常规的是6块5一个，那好一点的精品的是11块钱一个。那么这个咱们正常换个20-30块，像精品的我们换个30-50块，根据我们自己客户选择做一个高低搭配。那角磨机的呢，我们就是直接做一款好的，就是这一款13块钱一个的，就是转送您更换好以后会发现，就是你拼多多买的那些垃圾角磨机，比如说350的，换上我们这个控制板13块钱一个的，它整个动力它提升都会有一个明显的感觉，它能达到9000转。这个就是我们聚宝姆的关于角磨机的跟我们这个电动扳手的这个常规的维修配件。当然圆锯电锤只要是无刷电动工具都可以用我们这个指针万用表结合数字万用表的方式去快速去排除，这样子呢会更加方便，减少了我们用换控制板去排除浪费了没有必要的大量的时间我们是聚宝姆专业做锂电工具配套的，有需要的兄弟可以联系我们。